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冬天是流感的高发季节，免疫力下降的人群特别的多，难免会被病毒感染。发烧、咳嗽、感冒成为了家常便饭，身边的很多朋友们都感冒好了，但是总是咳嗽，却一直好不了。中药也吃，西药也吃，就是没有好转。咳嗽是一个常见的临床症状，是机体中央的防御性的反射。大部分急性咳嗽是由于普遍的普通感冒导致的。咳嗽一段时间会慢慢的好转，剧烈的咳嗽会影响正常的生活，导致肋骨疼痛，需要用镇咳的药。还有一些人认为咳嗽是慢性的咳嗽，不需要治疗，扛一扛就会过去。如果患者咳嗽的时候得不到有效的治疗，容易使咳嗽越来越严重，剧烈疼痛会影响我们的休息，并且引发支气管黏膜破裂、气胸的并发症。今天分享代茶饮，是咳嗽的克星，只要喝上2次，喉咙舒服，肺部干净。我们来准备罗汉果。罗汉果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一种保健养生的水果，它的好处很多。罗汉果第一个好处，润肺止咳。罗汉果的止咳效果比较好，主要它当中有一种叫做甘露醇的物质，这个物质得到了身体的能够止咳的效果，还能够润肺化痰。如果因为感冒导致的咳嗽痰多的症状，适量的食用罗汉果能够起到很好的止咳效果。对于支气管哮喘、气管炎的人，生活可以用罗汉果泡水饮用，得到很好的化痰的效果。有些人慢性情况出现了肺炎、反复的咳嗽，存在上火、喉咙痛的症状，我们可以通过喝罗汉果水缓解症状。罗汉果的第二个好处，可以润肠排毒。罗汉果性凉，对于内火肝旺引起的排便困难有特别好的改善作用。如果日常生活中大家对体弱的情况，有肝火旺盛的情况，要重视起来。每天用罗汉果泡水，能够起到润肠、通便、清热降火的作用。罗汉果的第三个好处，美容养颜。罗汉果中含有的维生素 C 属于一种抗氧化剂，可以提高皮肤的新陈代谢的能力，能够清除身体内的衰老自由基，可以预防皮肤的过衰老的作用。再准备山楂，山楂可以助消化、众所周知。关于山楂的功效，我们都知道很多吧？山楂的是一种中成药，在中医里面比较常见。山楂有非常高的药用价值。山楂的功效与作用，第一，平喘化痰。山楂含有大量的能够有效抑制细菌的成分，对于一些拉肚子、腹痛的情况，吃山楂可以很好的解决，并且山楂含有的物质可以起到平喘气的作用。所以说，如果身体出现了咽喉不舒服，我们用山楂水是很好的选择。第二个好处，山楂可以活血化瘀。中医书简里面草本记载，山楂能够活血化瘀。山楂可以活血化瘀，用山楂泡水喝，对于身体能够起到化瘀的作用。女性因为经血不畅，出现了痛经，经血中有血块，我们可以服用山楂，能够特别好的降低出现的痛经的可能。第三，防治癌症。山楂水经常服用，能够防治癌症的作用，因为山楂中的杜金素这个化合物对于癌症有非常好的防治作用。第四个好处，吃山楂可以促进脂肪的消化。山楂含有的结脂酶对于脂肪类的食物有非常好的消化作用，能够促进身体中的胃液的分泌，极大提高了消化的能力的。身体中的消化能力好，那么吸收能力
才能够提高，这样身体会越来越好。第5个好处，防治动脉粥样硬化。经常服用山楂能够有效地降低身体中的甘油三酯以及胆固醇的含量，并且患有动脉粥样硬化的可能性会减少。所以山楂进入身体之后，能够很好的增强心肌收缩力，血液流量会大大的增加，一些心绞痛可能也会降低的。我们来准备陈皮。陈皮可以用来养胃，对于胃寒、胃气不足引起的拉肚子、胃胀、消化不良等等，用陈皮煮水，我们可以喝一喝，能够有效的缓解情况。陈皮有消炎的作用，平时喉咙干痒，引起了喉咙发炎，用陈皮加上一些金银花泡茶，能够有效的帮助消除炎症，缓解发炎的症状。用陈皮煲汤可以清除油腻，有利于消化吸收的，尤其是炖肉的时候放陈皮，可以减少肉的油腻，有助于提鲜。陈皮用来活血养颜，陈皮有一定的滋补作用，对人体的消化吸收都有好处，而且有利于皮肤的健康，能够细腻皮肤。陈皮可以用来泡脚，有助于活血养气，还有助于化痰，对于肺炎以及常见的金黄色葡萄球杆菌有非常好的治疗作用。陈皮属于温性的食物，食用的时候需要注意，阴虚火旺的人不适合吃陈皮，以免上火导致的胃热产生。陈皮也不适合孩子、孕妇使用，它能够理气活血，孩子、孕妇身体不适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罗汉果茶水煮好就可以喝啦，冬天特别的滋补，我们可以经常喝，生津润燥，清心润肺，化痰又止渴，还能够清热解毒，预防上火，适合感冒后咳号的症状。借用食材煮出来味道淡淡的甜味儿，加上山楂的酸味儿，酸酸甜甜，特别的好喝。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试做一下吧。好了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养生知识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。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视频大家更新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